巴比伦首富，理财的十二条黄金定律，贯穿古今的理财智慧，用10%收入赚到100%的人生。巴比伦首富阿卡特将理财智慧传世，不会言说自己并非特别聪明，能致富仅遵守以下法则。故事激励着我们，让我们效法他追求卓越，为自己的梦想而奋斗。大家听到有钱人三个字时，脑中会浮现什么样的画面呢？古巴比伦首富教你吸引黄金的七个致富法则，用10%收入赚到100%的人生。古巴比伦首富教你吸引黄金的七个致富法则，吸引黄金的七句真言。一、存下收入的1/10，控制开销，制定精明的预算。二、为欲望排定优先顺序，放弃无法实现的欲望，放弃优先顺序较低的欲望。三、让存款进行在投资，用金钱为你工作，增值你的财产。四、坚守财富，避免受任何损失，避开危险和天敌，只做安全和获利性的投资。五、选择良好的住所，并使它成为获利性的投资。六、未雨绸缪，为将来做规划，确保将来稳定的收入。七、不断培养和增进自身的能力，让自己成为最大的资本。阿卡德在吸引黄金的七句真言当中，教我们存下收入的1/10。为了达到这个目的，必须为欲望排定优先顺序，放弃无法实现的欲望，例如包养情人、买豪宅、跑车、赌博等等。如果你实力不够，就放弃吧。放弃优先顺序较低的欲望，如抽烟、喝酒、玩乐、打游戏、约会、最新的智慧型手机、名牌包、鞋子、高级餐厅等等。想想你如果忍得住不花这些钱，生活不受影响的话，可以放弃几项，久了也可以省不少钱。可以重新思考一下，这些真的有必要吗？富篇巨富之子的黄金五定律。关于黄金的第一条法则，凡能把全部所得的1/10或更多的黄金储存起来，留着为自己和家庭未来之用的人，黄金将乐意进入他的家门，而且快速增加。任何人只要认真履行，将收入所得的1/10储存起来，并且明智地进行投资，必能创造出可观的财富，从而确保自己将来仍有进账，并进一步确保自己辞世后家人的生活无忧。这一条法则保证黄金将乐意进入这种人的家门。我积攒的钱财愈多，源源不断流进来的钱财也就愈多，我所储存的金子赚得的利息越多，这些钱子前孙也跟着赚进来越多。这便是第一条法则的魅力所在。关于黄金的第二条法则，凡发现了让黄金为自己有利可图的效力，并使黄金像牧场羊群那样不断繁衍增值的英明主人，黄金将殷勤不懈且心甘情愿地为他努力工作。黄金确实是一个乐意为你工作的奴仆，他渴望在机会来临时替你多赚几倍的黄金回来。对每一个存有黄金的人而言，等待良好的投资机会时，便能发挥最有利可图的用处。随着时光的推移，这些黄金将以令人惊讶的方式神奇增加。关于黄金的第三条法则，凡谨慎保护黄金，且在智慧之人的忠告之下才运用和投资黄金的人，黄金就会牢牢地攥在他的手里，黄金将紧紧跟随着审慎操持并守卫他们的主人，而迅速逃离那些漫不经心的主人。而有理财智慧、经验丰富或是意志坚定的人，不仅不会让自己的财富陷入任何危险，还可确保财富的安全和增值，并且享受财富不断增加的满足感。关于黄金的第四条法则，凡在自己不熟悉的行业或用途上进行投资，或是在投资老手所不赞成的行业或用途上进行投资的人，黄金都将从他身边悄悄溜走。对拥有黄金但不会投资运用的人而言，许多方法看起来都好像是有利可图，其实这中间充满了让黄金遭受损失的极大风险。假若让智者和行家分析，他们必定能判断出有些投资只有很小的获利性，有些投资会被套牢，还有一些投资将血本无归。因此，没有理财经验的黄金主人若盲目信赖自己的判断力，把钱财投资在他不熟悉的生意或用途上，他往往会发现自己的判断愚蠢至极，从而赔掉自己的财富。多学习投资高手或智慧之人经验，再进行投资的人才是真正的聪明人。关于黄金的第五条法则，凡将黄金强行运用在不可能获得的收益上，以及听从骗子和阴谋家诱人的建议，或盲目相信自己毫无经验和天真的投资概念而付出黄金的人，
将使黄金一去不复返。初次拥有黄金的人，经常会遇到像冒险故事一样迷人而又刺激的投资建议。这些建议仿佛能赋予财富神奇的力量，似乎可以轻松赚进超乎常理的利润回报。但是务必当心，有智慧的人都非常清楚，每一个能让人一夜之间即成为暴发户的投资计划，背后有一定风险隐藏，大概率是准备让你跳的陷阱。好的东西是永远不会过时的。巴比伦是四大文明古国之一，是文明诞生的地方。据历史记载，巴比伦人是最早的财务家和书写文字的人，他们也是了不起的商人，更是最早发明用钱来做交易的人。他并非得天独厚之地，所在之处既平坦又干旱，可谓先天不足，但巴比伦人锲而不舍地努力，将这地方发展成富庶的国度。这一点足以说明，即使你天资不足，既非出生于大富之家，亦非含着金汤匙出生，依然有足够条件致富。只要认真听听这些五千年前智者留下来的黄金定律，他所说的虽然是理财的基本道理，看似简单，却并不容易坚持。读完本书，你不只要学会这些道理，更要传给你的下一代。理财就是资源分配与管理的学问。今天的潮爸潮妈已懂得培养孩子正确的理财观念。本书赐予你及你的孩子的不是过眼云烟的财富，而是可供其毕生受用的理财智慧，值得珍惜的传家之宝。